人体实验室胡哥来测试，各位观众，如果你起床之后脚踏到地上的第一步有像针刺痛的感觉，或者是久站或是跑步也会痛的话，小心可能是足底筋膜炎了。足底筋膜炎该怎么样来检查，怎么样来治疗呢？跟我到复健科去找答案了。周老师您好，常常我走路或是站或是跑，脚会有点疼痛，那我们知道我们是不是有足底筋膜炎？那我们等一下来做一些检测，看看是不是我们给一些足底一些压力会造成你的那个足底的疼痛。OK， 你告诉我最痛的地方，我会先压。嗯嗯。好，那如果你觉得还好，那我就会开始再往它的前方，好，再去做伸展。哦，这个地方。好，那我们就确定这个位置。对，那个地方很痛。然后你平常疼痛的位置是不是也是在这个区？差不多，对对对，啊，哦，也是有一点，有。对，然后整个是脚踝，再加上脚踝动作再压一次。啊，它比较常发生的是在年过四十，那有些人是体重过重造成的，那还有就是有如果有扁平足的话，我们这个脚底筋膜也比较容易被拉扯到。那如果说你活动量突然增加，然后最近体重稍重，那你的脚底筋膜也许就是超过负荷了。这边比较不痛，右脚比较痛。对，那我就会建议你右脚要做治疗，左脚要保养。好，那怎么治疗跟怎么保养？我跟我刚刚帮你做测试，请你记住刚才那个疼痛的程度。那接下来做完治疗之后，我还会再问你。好，所以我们现在要做超音波的，那会有要注意一些什么吗？超音波基本上它属于深层的热疗，所以你在做的时候呢，应该是会觉得说，有一个温热的感觉。那但是如果说我们只是在比较严重的发炎的时候，它可能会觉得酸酸的，但是这有可能是强度太强，所以你必须要告诉我说，是不是有酸的感觉？好像有灼热感了，有热的感觉，对，有热的感觉了，对。好，结束。嗯，经过超音波的五分钟的治疗之后，我来看一下我的疼痛感有没有稍微减少一些些，舒缓一些些。就压的蛮大力了。嗯。好，那好，我们把脚趾头放进。很好，再把整个脚跟脚掌都绷紧，再压。我没有叫出来哎，刚刚你力气没有减少嘛，对不对？我没有特别减少，我甚至如果说你不会痛，我还稍微加了一点点。我平常在家有没有一些可以自我保养或是复健？腿部比较肌肉比较紧的地方或是痛点，先做一些按摩之后。怎么个按摩？按哪里？怎么按？按我们的小腿肚啦。小腿肚。小腿肚的肌肉。好，那我们自己按的话不会这么狠，然后我们可以利用网球，而且相对上比较省力。那为什么你按到什么筋穴肌？没有，这个就是我们腿部的腓肠肌。所以按摩的话，我们可以利用球，看球的网球的话，你可以一颗单纯这样去压。那如果我有两颗球，各放哪里？对，一个先放在我们的肌肉的底下，把肌肉推上来之后，上面再用球去压。我们用手可以吗？可以的。因为家里不见得都有球嘛，我们就用手这样子，对，按摩这样。对，我们找到痛点的地方，我们就可以在痛点地方给它压力。可以停个半分钟到一分钟，然后等到这个疼痛渐渐的舒缓，还可以吗？那我们把肌肉放松之后再做伸展，拿一条毛巾呢绕过你的脚底，双手抓着毛巾，然后把你的脚板往上搬，感觉到你的小腿有被伸展到的感觉。对，有被拉，对，伸展。那被拉紧之后，不是拉紧就松掉喽？我们必须停在那里，等到我们的肌肉慢慢放松，15到30秒。好，各位观众，如果你有足底的毛病，或是有足底筋膜炎的症状的话，不妨到物理治疗室来这边寻求答案，寻求解答。也许他会帮你做超音波，也许做一些复健治疗就可以了。像我这样做毛巾的复健治疗就可以了。好，人体实验室测试完成。